是哪一班的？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徐小乐。谢谢教官。的故事，我小小的梦想啊，就是想要当小乐洗澡洗到他18岁为止。祝你们毕业快乐，广三甲，祝你们毕业快乐，广三甲毕业快乐，听命，广三甲毕业快乐。
爱的广三甲同学，毕业快乐！广三甲毕业快乐 ！Hello， 广三甲，要成功就要对自己狠一点，祝福大家！